哎呦，这是谁家的小宝宝走丢了呀？老婆，你觉得我没有孩子了？这是他第一次叫我老婆。对不起，我们以为是流浪狗。没关系。我以前呢也是受到无数人的追捧，想要什么就有什么，我才发现原来我自己什么都不是，甚至还不如那条狗。手收，还有那只乖乖。现在呢，你已经是我的小宝贝了，以后啊，有我一口吃，会有你一口吃，我保证对你科学喂养，不离不弃。